顾客取消支付。这没事，不用付嘞，这我们自己失误了。支付宝大概2元。谢谢啊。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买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。我刚才都提醒你了，还要怎么提醒？我得抓住你的手啊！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我们那是镇上，所以卖的便宜，不是市里。我们镇上也有一个摊啊，我们在镇上也是卖18块钱，但我们用的是3养的火鸡面啊，还有安家的芝士。全场产品6.8折，帅哥要什么？2两的是吧？好，下一锅哈。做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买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。12元。我们镇上那个摊的话，跟我们这个摊价格都是一样，用的材料也是一样的。我们芝士火鸡面卖18，我们镇上也是卖18。就龙哥的，就我公公，他是在镇上做的。好消息，西塘村烘焙开店了。鱼排是多少克的？那这个没称过哎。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。不过我们用的食材的话都是比较贵，像这个安家的芝士，就是芝士里面的爱马仕了，已经是顶配的了。像3养火鸡面的话，大家都知道价格也都是比较贵的，比白象的更贵。好消息，西塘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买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。我就抵他生意，他卖9块，我卖8块，这种做价格战的有点损人不利己哦。好消息，西塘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在做呢，马上好了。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开玩笑没有做。口留香，老少皆宜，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好消息，西塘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。对，你给他加辣白菜，给他加。会员充值大放送，本店连钱都付了，你还不要给人家加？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买，还原食材真实味。哇，这个中药真的是一股，是中药味吗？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一股臭袜子味道。好消息，西塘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感谢关注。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买。感谢吴某某的小心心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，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是不是有个帅哥？还有你点了什么？好消息，西塘村烘焙开业了，那个老高的帅哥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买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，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好，2个2两，加份鸡柳，那就14块钱。好消息，西塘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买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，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鱼排的，来美女。想吃吧？有点少，这里我不想吃。好消息，西塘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一个加鸡柳不要洋葱，一个辣一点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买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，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2两的，2个2两的，面的，好嘞，给你多加，不吃吧，吃这个就好了。好消息，西塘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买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
老少皆宜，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22好嘞。恭喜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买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这下面的还有一个箱，往这里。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感谢7733的小心心哦，感谢。没有关注的可以点点关注啊，下次开播可以收到我们的直播通知啊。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感谢分享直播间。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。有一个22要辣一点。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。在哪里啊？主播在广信区绿野春天哦。口感香浓松软。你们要吃的话可以直接过来啊。感谢李记的小心心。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这辣一点啊！这个你们的。钱付了吗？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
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是什么，帅哥？来加鸡柳的。消息好消息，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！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有火鸡面的吧？产品6.8折，会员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搞好吃点就行。2千多，来。好消息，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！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微信收款26元。好消息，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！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好消息，西坛村微信收款18元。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好消息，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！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这个多少钱？这个8块。好消息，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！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多少块的？还有没有？好消息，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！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那我要记住它。给我搞个鸡柳加热狗，再加那个鸡柳热狗加面。好消息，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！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要不要芝士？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这个加什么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这个就12块钱。同学你要什么？可以看这眼镜和这个哪种？对啊。上面菜单看一下。2两炒冷面啊。2两是吧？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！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微信收款22元。但是有3份火鸡面了哈，对吧？对，快点拿面皮。好消息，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！开业期间微信收款12元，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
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微信收看12元，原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喜好消息，西塘村烘焙开业了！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只有节目。喜好消息，西塘村烘焙开业了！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好。先把钱付了。喜好消息，西塘村烘焙开业了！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先等2个2对，现煎的话要6-7分钟哎。喜好消息，西塘村烘焙开业了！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是修了几天。好的。喜好消息，西塘村烘焙开业了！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对，烧在这里。烧在这里。喜好消息，西塘村烘焙开业了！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带到这里叫啊，这个。喜好消息，西塘村烘焙开业了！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要不要洋葱呢？你不要洋葱，你们是这个。不要袋子吗？不要袋子。喜好消息，西塘村烘焙开业了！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有一个火鸡面加鸡柳和火腿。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小哥，我那2份好了没有？你的好了1份，然后还有1份现在给你。西塘村烘焙开业了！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那叫火鸡面啊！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喜好消息，西塘村烘焙开业了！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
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。面包店喇叭太吵了，应该差不多也要下班了吧？听了一晚上了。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好嘞。好消息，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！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现在几点？我看啊，真实味道。现在10点半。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4个不吉利。4季发财啊！酱怎么卖？我们不卖酱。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衣服那么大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好消息！一般摆到几点钟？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喂。打电话不要发白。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30块钱嘛，就差不多钱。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好嘞。这个要吃什么？看一下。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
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加锅的加鸡的。消息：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还有一个火鸡面谁的吗？哪一个火鸡面？消息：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你也是2两对吧？1、2、3、4、5。消息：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不够了喂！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1、2、3、4，4个2两，一个鸡柳加2两，一个火鸡面6个，没有煤气的嘞。消息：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他又没煤气的，赶紧等。消息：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这锅有火鸡面吗？有一个火鸡面，哇，很恐怖！我在那里旁边不老师。消息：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我们等会过来拿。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鸡排的是吧？要鸡排的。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刚是不是还有一个人点了鱼排呀？对。消息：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我也是没有上到消息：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消息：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
会员充值大放送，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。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我都不想接了。好消息！西坛村恢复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有糖的，里面有糖。对，套餐里面包含了这两个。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顾客取消支付，微信收款10元。玉米也不要吃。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我先帮你找，等下打包。我要香肠。好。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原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还得多一点噻。哎，多点多点，微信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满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这个来了好了吗？马上好了。一盘肉松的。好消息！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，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
我去，人气啊，还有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芒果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年龄感觉跟我差不多，应该是他爸妈的。好消息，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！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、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芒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是奥良的吗？喜好消息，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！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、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还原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芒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哎，我的鱼排肉松不是还没开始做吧？马上给你做。喜好消息，西坛村烘焙开业了！开业期间优惠多多，全场产品6.8折，会员充值大放送。本店经营纯手工、新鲜制作的面包产品，采用新鲜食材料，现烤现卖，食材真实味道，口感香浓松软，芒口留香，老少皆宜。欢迎广大顾客前来品尝购买。